大家好，我是东哥，又是美好的一天。这段时间啊，由于降温很厉害，很多小孩、大人都有咳嗽，像我们家的苗苗和佑佑这2天也咳嗽。但是呢，我有一个小窍门，生活小技巧啊，就是用这个茄子地，这个新鲜的地啊，切一点点这个肉下来，用3个茄子地煎水了，然后喝，治感冒不是治感冒啊，是治咳嗽，特别的有效。昨天我煎了一点水，我们3个人，就是我呀、苗苗和佑佑，他们喝了，好了很多。今天再用3个茄子地，再来煎点水，争取把这个咳嗽，把它这个治根治底。这个茄子啊，一定要放到那个冰冻里面，冰得很硬很硬，看。再然后这样煎水它才有用啊，放到这个电热水壶里面。放个2杯水左右就可以了，然后把它用这个电水壶把它烧开。这个烧开了，现在把它倒到这个杯子里面。然后把这个杯子里面放点红糖。佑佑、苗苗，来喝红糖水啦！这是苗苗的，来，苗苗，我帮你端过来。这是我们这里的偏方，止咳真的很管用。之前我听别人说的时候，我也是半信半疑。昨天我就熬了第1次嘛，发现确实是蛮管用的，所以今天再熬一点来巩固一下。朋友们，现在啊天冷了，咳嗽的人也很多，大家可以试试这个方法，真的挺管用啊。好啊。今天喝完这个了，明天大家都不咳嗽了啊，都好了，彻底的好了，这是。好吧，先走吧。